我的中文名叫八一，我来自喀麦隆。我是来中国学习，所以老师当然是教我很多知识。可以说从汉语开始，我就不仅是了解一门语言，也了解了一个新的文化。中国人重视老师的这个文化，这一点提高了我的智慧。因为我发现老师不仅是教你知识的人，他还是会教你怎么在这个社会中生活，怎么跟别人接触。我们辅导员非常的辛苦，天天在帮我们。你能看出来，他不仅是老师学生的关系，他是用自己的心来照顾你。还有就是在科技方面，不仅是关于机械之类的，还学了很多关于智能。这些呢，不仅是在教室里面学的，在生活中也学了很多。比如说，发现可以用自己的手机买票，可以用自己的手机购物啊，可以用自己的手机做很多很多以前都没想到过可以用自己的手机做的事。很高兴能来到中国，因为不仅是增长了我的智慧，也能过一个智能化的生活。我平时会跟中国同学们一起打篮球啊，或者跟国际同学们也一起打篮球。有时候我们会参加比赛，比如说，去年参加了“一带一路”的3打3这个篮球比赛，也获得了奖。我第一次听“一带一路”就是在新闻上听，通过“一带一路”。中国政府给很多国家这种学习的机会，有更多的机会来了解中国，来认识中国。对我来说，“一带一路”给我们一个非常大的帮助，给我们很多机会，跟中国合作，我们国家的发展迈了一大步。